似蔓藤懸崖生長，仍難再想，不稀罕普世來鼓掌。似石頭沿途風霜，仍還強進化，不伸手討要誰欣賞？為什麼定義我？世界不應該只得一種結果，用什麼愛我？就算聽不到祝福我，亦如我，雖千百萬人一意逆行。只想保有年少時一點天真，歲月在老。